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新爱解说。作为童星出道的杨紫和近些年来大红大紫的肖战，目前都是娱乐圈顶流的艺人，也是很多年轻男女最喜欢的明星之一。杨紫作为童星出道，可以说从小对于自己的演戏水平不断磨砺，久而久之，达到了炉火纯青的地步。即便如此，她也没有松懈。而作为后起之秀的肖战，目前即便有着相当高的人气，但是也没有因此荒废自己，对自己的要求也是非常高了，也有自己的底线，明知自己什么该做，什么不该做。随着二人一起出演《余生，请多指教》，二人在剧中的演技也是有目共睹的。即便工作之余，依旧见到他们切磋演技，钻研自己的水平，并且二人勇于突破自己。即便在《余生》之前，二人并未搭过戏，但是没过多久，二人就表现得十分默契。之所以能受到这么多人的喜欢，也是有大家值得学习的方面。都说有缘千里来相会，虽说娱乐圈不大，但是平时大家都非常忙，并没有互相认识的时间。而杨紫和肖战在没有一起合作之前是不认识对方的，但是两人合作了之后，对彼此之间就慢慢的熟悉了。他们也从陌生人慢慢的变成了好朋友，两人会经常开玩笑，随之两人的关系也越来越好。这天，杨紫和肖战在天台上拍戏时，杨紫自嘲腿太短坐不上空调箱，不料一旁的肖战接下来却是回答一句，不仅腿短，而且很胖。面对肖战的回应，杨紫可以说是气嘟嘟了。如此直男的话语能在搭档面前说吗？对此，很多网友纷纷表示，看来30岁未婚的肖战单身是有原因的。那么看完大家是怎么认为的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